大家好，今天是2023年1月31号，比特币短线提醒了几天，再涨上去是不是一做追加的动作？那昨天一根下跌，很多朋友是在问为什么现在是涨得好好的又跌了下来？我估计有可能就是一个奔走型整理啊。包括昨天 Discord 社群短线也是在通知大家，4点40分的时候及时跟大家讲，有可能这个位置要开始回调了。他从来都没有测过这个20MA 啊，包括昨天 Discord 跟推特上面也是及时发了这一张图片。索拉纳包括其他的币种，我是有看到，好像在涨的时候，现在在高档有一个上升楔形看跌的形态。那这种看跌的形态，它有可能会回到这个起涨的位置啊，所以这个空间是有一定的空间。我也是跟大家估计，整个市场不排除比特币都是在走一个奔走型整理，你再去观察有没有压回，以及狗狗币。那我前天给大家的那个买点0.084，是不是已经又命中了？包括昨天 Discord 社群上面这一个狗狗币，昨天也是给了一笔多单的建议，程序也是命中了。我不知道朋友们有没有做多啊？昨天30分钟的狗狗币是非常的刺激啊。就是在这个位置，程序给了多单建议，后面一度拉升，我不知道涨的有多少。那现在又回下来，其实程序已经失效了，你只能等下一次程序的信号。那我今天再来跟大家聊一下比特币目前的走势，高档感觉是有一个空翻的吞噬，我们要怎么去对待啊？复盘之前可以订我们的 YouTube， 也可以我们邀请链接注册 ，BNOK 返用20%，也可以加入我们 Discord 社群，上面有程序交易的买卖信号。我们先来看一下，其实高档的位置这边有不断的上影下影，类似螺旋的 K 线，一根上去，当然我多单还是选择继续再爆啊。昨天也是跟大家计划 15K、16K 抄底的多单，有讲了一段时间。当时在这个位置做多的多单，整个底部2个月都熬过来了，涨上去空间是出来了。它涨了这么多，如果有这么深的一个回撤，底部都熬过来的话，会怕这种回撤吗？不至于啊，所以也是跟大家讲，选择继续报，因为短线有时候也不是100%准确。当然有看到信号的时候，昨天在高档看到了几个信号，其实最近一直在观察，特别是这个索拉纳，我感觉涨上去的时候，它一直在收一个上升楔形看跌的结构。那这种结构代表什么问题？就是说明整个区间整理不够充分，你如果一直这么上攻上去，说明压回洗盘的一些筹码没有充分的在这个位置区间洗下车，所以也是估计可能整个比特币如果你要继续拉，没有在这整个区间充分的洗到位，就类似跟大家提了有一段时间20年疫情底部也是一个很大的危机，崩盘以后后面上来以后它要继续涨上去，也是感觉会有类似这种上升楔形的结构，它就是在这种区间强势的震荡一段时间。因为你如果要一直拉上去，主力的资金也是会累的，它需要在这种区间强势洗盘一段时间，然后才会继续拉。所以不管是索拉纳，你可以观察一下这一个 ADA， 它其实在涨的时候也是不断的在收上升楔形的结构，那这种就说明洗盘是不够充分了。所以我的观点是，就是不要乱去做追加。那一根空翻下跌，这是一根空翻吞噬嘛？是一根空翻吞噬啊。早在这一根的时候，也是有跟大家讲空翻吞噬。空翻吞噬它不一定会跌得很深，有可能是会有一个中线的回撤，就类似之前跟大家讲的20年这个位置也是有一根空翻吞噬，或者这一根其实也是一根空翻败向，它是一个插入线，包括这一根也是一根空翻吞噬。不排除它有一个中线的回撤，就是说会有更低的低点，但是不一定会类似这种大崩盘。那现在短线的区间，前几天在 Discord 社群上面也是有跟大家讲，我估计有可能它4个小时会类似这种矩形，然后前几天视频也是有跟大家讲，上去它有可能会画陷阱，下去也有可能会画陷阱。它在这个位置画矩形，你观察一下。过矩形有可能就是类似陷阱，然后破矩形也有可能是陷阱，这个位置才是很重要的一个波段的支撑区。然后目前的位置，我想跟大家讲的一个形态，有可能就类似，记得美联储只加息50个基点的时候，当时这边是不是有一个矩形？当时也是有跟大家讲过，我们可以观察一下，它在加息的一个时间窗口这边整理区间以后，这边是不是有一个上涨？这是不是也是因为某一些事件前面有一个矩形在这边画了一个
陷阱，就是让很多多方在买在这个位置。然后有没有发现它这边又破了一个矩形？所以是两个双陷阱的形态，就是上去有多方的陷阱，下去又有空方的陷阱。所以这一次我就是在前面的一个区间就跟大家讲，你先以矩形来对待，它如果有冲上去，有可能会有多方的陷阱；如果它有破下去，那有可能会有一个空方的陷阱。我的观点就是这样子啊，你尽量如果要做多，看有没有可能破这个矩形的位置，也就是接近这一个20MA， 现在已经来到21000，接近$800附近啊。当然还有一个观点也是跟大家讲了有一段时间，我们去观察4个小时的 Vegas， 它这一次有没有可能压回到$21500，也就是这个矩形如果没有破之前，不要选择去做多。另外也就是1个小时，可以看一下 Vegas， 现在已经把这个144破了。那我前几天也是跟大家讲，这一次你去观察，因为在这个区间，它的成本144的成本都是在这个区间，早在几天之前就跟大家讲，所以你就观察，有可能这个144破，不排除下一次买点的支撑是在这1个小时里面的576跟676。然后昨天的狗狗币，我想跟大家讲，你如果真的有听我的建议，也就是4个小时，早在几天之前是跟大家在聊过，上一次它这个位置矩形压回的低点是在踩4个小时的144，另外这个位置也是前几天跟大家讲布林线的下轨啊，所以昨天晚上有做多，不管是眼睛目测的这个位置有一个买点，程序也是在这个位置给了一个信号，而且是有高点给大家。那整个日线级别已经跟大家提了有一段时间，就是这一个高点的位置，压力还是压力啊。目前整个狗狗币我的观点是现货，我还是选择继续抱，因为它整个走势一直在踩这一个20MA，当然也不排除有可能会不会破20MA。整个矩形的时间也是讲的有一段时间，估计时间还不够啊。主要就是这一个周线还是老生常谈，我们可以观察一下20年当时周线在11月份的时候，这个底部位置它不是突破了牛熊线的上方，后面这边是整理了3个。那现在的位置也是一样，它是突破了这个牛熊线上方，已经整理了3个，到底时间3根够不够？我估计也不一定啊，因为每一次的形态它不一定会真的完全参考历史，主要就是当时的这个位置，它整个周线是重新破到这个牛熊线下方，是经过了17根的周线。那这一次目前才几个，也是跟大家讲了有一段时间。从这个位置开始数，现在才12根到13根，所以时间看会不会再拉长。然后我们来看一下整个以太坊的走势，以太坊在整个周线里面也是一样啊，类似狗狗币这一根 K 线突破了周线的牛熊线，它其实目前的周线也是在这2根牛熊线上方整理了2周到3周。时间够不够？我估计也不一定够啊，有可能时间会拉长，特别是日线里面，其实可以观察一下，提了有一段时间。就是这一个1600到1700的这一个区间，它是有一个压力位。当然，短线目前感觉也是一个空方吞噬，我估计不一定是一个败象啊，有可能这个位置还是需要区间震荡。最后还是一样，可以对我们的 YouTube。